带你们看看东北老妈每年都要做的酱豆角烀咸菜，全程不加一滴水，拌大米饭那叫一个香。还有我的小院儿，马五个花都开了。马五哎呀，看看我这小院儿，哪儿也不行，还有小院儿好，还是想我的小院儿。哎呀，看我那黄花菜长啊，真好。哎呀妈，黄花菜都那么高了，你就说我这黑土地肥不肥沃？空心菜能长成这样？哎呀，哎，你看那空心菜粗不粗，都啥样了？我妈拿着她的这几个大篮子，开始要去摘菜去，豇豆角。这天天吃不下去别的，就想吃点咸菜。摘点那个豇豆角，做点就每年我们家夏天都做的那个咸菜，烀咸菜。哎呀，看看这豇豆角。哎呀妈呀，我都没看出来哪个是豇豆角。这他妈炒肉老好吃了，这做咸菜，这老高咋说？看看这老高咋拽呀？完了，拽不动了，盲区了吧？这不带劲了？自己家的食材，新鲜的食材，然后烀的小咸菜，自己家就自给自足了。挺好。我们家现在就我们家不出这园子，我们家能吃好喝好老长时间了。看这一片全都是这个豇豆角，好不好玩？好玩，田园生活。超粗了，栽愣豆嘛。再扒点土豆子，这个咸菜里面得有小土豆，大的烀，看看大不大？啥都没上啊，这土豆子嘎嘎沙，关键啥都没有，没啥事儿就扒点土才好，接地气呗。必须的，啥都没有，啥都没上。我一出门真的老想我这小院儿了。现在在城里待着闹心，躺不住。这吃点啥还得上超市，这个想吃啥菜买啥菜，多好！看看就黑土地，真的绝对肥沃。你看啥都没上。梅梅晒的咋样了？可开心了，丰收了。别给我们罢园了啊！完事儿了，丰收了呗？丰收了，再掰2岁丰收的玉米。体验一下掰2岁，感受一下田园生活。山沟。哎呀妈，我在这儿都能给你出片苞米地，是吗？嗯，行啊。走啊，回去烀咸菜去。哎，做咸菜，摘没摘够？没摘够。哎呀，姐，摘这么多呀？哎呀，老多了，还没摘完呢。还没摘完呢，咱们黄瓜老多了。辣椒在我们家这面的院儿，一摘就一筐。酱菜厂又开始加工了。哎呦我去，你迎面啊你呀！咱这食材多新鲜，这小土豆，葱姜花椒大料，炸点料油，变成焦边了之后，然后整出来，煎一下豆子，土豆子在下面呢，煎一下。辣椒煎成虎皮了，捞出来。小土豆都给它煎成这样金黄，捞出来。豇豆角给它炒一炒蔫巴了。给它炒的过油那样的蔫巴，然后来酱油，全程不加一滴水啊！来点糖，先得来盐，对。口感焖，一会儿那个豆角就出水了。对，就在。看，哎呀，你看那么多烀成这么样。又到了1年1度我妈烀这个豇豆角咸菜的时候啊，今天又烀了一大锅。
雀黑椒盐稀嫩，就这弄得歪的，和点大米饭夹馒头太好吃了。哎呦！去吧，造去了，造。就这个豇豆角烀咸菜是我们家每年必做的。今天做的咋样？哎呦，尝尝好不好吃？我要来个土豆子，谁入啊？就是雀黑椒盐稀嫩，哎妈，老香了，好吃啊！说呢，就是无肉不欢，是不是？光整咸菜肯定不行。哎呀，你咋样？你这豆角整的好，有咬头，还好吃吗？还有筋道，感觉按照他的想法，不会是厂长下手就准。凉，刚刚凉。哎呦我去，就这玩意儿，我一个喝不了。谁吃谁不迷糊？哎，你这谁吃谁不迷糊呢？就这种吃法，这就不是干净吃的东西，就这么整，黏糊的。我都吃的撑的都走不动。我寻思我给你们演示一下，结果我觉得我演示不了，这一碗基本都得干掉。我他妈吃完了，你这么和了，我没开始这么和呢。回去做去吧，真的。你那边吃着，我们这边装着啊。你给他盛吧。你自己在这摆活吧，我们可不扯你那个，我们可装上了。不管你那个，不对，我要馋死你们！哎呦我去！你再帮我接一下子。咱来开始走吧。整点嫩的啥的，你给我。哎呀，不是拿袋装的，拿装两个就行。